再来关心桃园八德合一住宅弊案，今天出现了重大突破。担任全案白手套的台科大设计学院前院长蔡仁慧，因为提讯时非常配合，让案情有了重大进展。检察官当庭同意让蔡仁慧转为污点证人。陈曼检察官是在今天上午提讯时，审酌蔡姓被告就部分的涉案事实所供述的犯罪事证，已经足以使检察官追诉其他的共犯。因此，承办检察官已经当庭同意蔡姓被告适用证人保护法有关于减轻或免除刑期的规定。但至于蔡姓被告所供述的犯罪事证以及其他共犯为何人，本署在此则无法对外说明。台北地检署和廉政署侦办合一住宅弊案，发现桃园县前副县长叶世文在林口 A7 的招标案当中，也是以相同的手法，透过白手套蔡仁慧向建商探寻是否有意愿承揽在四季所会。而检方今天再度提讯蔡仁慧，那蔡仁慧呢几乎是有问必答，甚至还请学生带着资料当庭呈给检察官。检察官已经同意让蔡仁慧转为污点证人，并考虑让他停止羁押。根据了解，除了远雄集团涉嫌行贿之外，还有其他的知名建商也疑似买单。专案小组不排除近日发动第二波的搜索行动。